自从有了这一款磨砂战甲，拉菲的爪子再也没有抓疼过我。你们是不是也发现自己家的鸟刚到家的时候爪子特别尖，想和小鸟互动又害怕它的爪子？给你们看一下我家拉菲的爪子，已经磨得非常光滑圆润，抓在手上一点也不疼了。那我们就准备这款鹦鹉磨砂战甲。这款战甲颜值也非常高，亚克力的材质加上磨砂石，用不锈钢穿连起来，可以直接入水清洗，非常方便。磨爪磨嘴效果非常棒啊，赶紧给你家的鹦鹉也准备一套吧，链接就在左下方。